为了弥勒佛子在这个时间成佛的时候呢，莲花这个神啊，就是莲花生大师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幻化为这个中德，中德是调化众生的意思，就是中德父子来这个观宏密法啊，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叫这个中德菩萨、中德父子来，就是调化众生。同样的，在这个仙界当中，所有的前佛的每一个佛的这个世代呢，都有一位莲花生大师与这个将来。当然，我们有些这个论点里面呢，就是说是这个密法，就是只有这个佛和就是还有其他几个佛的这个教法当中这个信使，其他地方呢就是不这个那么信使。但这两个呢就是不矛盾的，因为那个这个教里面所讲的内容的话呢，就是特别广宏，就像我们现在的这个里面就是那样广宏的。那么其他的有些这个仙界佛也好，就是其他的一些来自这个轮回唯空之前，莲花生大师也是不同形象来就是弘扬密法的。但是那个时候呢，就是比较而言，就是没有就是那么兴盛，就是从这个角度来这个介绍的。直至为了有情至极，他始终以幻化基本，幻化记忆，无私金刚智慧生安着，而在等同时空即显现，幻化有无绕以有情。所以我们一定要知道莲花生大师是到底是什么样的。现在有些学者和有些人的话呢，好像莲花生大师是我们这个世间的藏地的一个就是带着这个发髻的一个瑜伽师，就看得非常简单。我看到一些非常出名的有些博士生啊，有些法师啊，有些这个学者啊，他们对这个藏传佛教介绍的时候呢，有时候真的不想回答，就只是笑一笑，就是把这个书本放在一边，就是除此之外不想跟他进行这个辩论，就是有这样一种情况啊。因此我们应该知道，就是所谓的莲花生大师呢，就并不是我们想象的那样，就是在仙界佛当中的每一个佛的教法里面呢，都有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幻化来就是度化众生。如莲花生大师自己的这个金刚语当中也是这样讲的：功成自然莲花我无量光佛一化身啊，就莲花生大师呢，就是我是这个无量光阿弥陀佛的一化身，神智观音玉光嘛啊，就是神智观音菩萨的这个玉光嘛，也是这个玉的这种化现啊，就是这他身语义当中玉化现，空行兄长永世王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些空性父母的这个兄长啊，就是三世如来。事业住无等普贤金刚持，化现身具大悲大力，随即调化事业光，如以满足众生愿。啊，就是成为这个三世如来的这个事业的这种这个作者啊，还有呢，就是无等的这个普贤王啊，以大慈大悲的，就是利益这个众生呢啊，就是随着不同的这个众生面前呢，实现各种各样的形象来，就是满足一切众生的愿望。